大家好，要过年了，年糕必不可少。今天我们来做好吃的广式香煎萝卜糕。我们先来做这种萝卜糕，成分是小麦的淀粉，粘粉是大米磨的粉。先把干香菇和瑶柱洗干净，200毫升的清水分别倒入瑶柱、干香菇和虾仁里泡一会儿。利用这个时间，萝卜擦丝，也可以用切的方式。萝卜丝里放入8克的盐，搅拌均匀，杀一下水。萝卜里挤出来的水先不要倒，待会儿我们还用呢。泡好的虾仁、香菇和瑶柱也挤干水分捞出来，香菇水也留着，待会儿也用的。香菇切丁，瑶柱掰碎，虾仁也切碎，广式香肠把它切成丁。所有切丁的任务完成了，我们现在来调个粉浆，粘粉和成粉混合在一起。萝卜挤出来水大概200多克，还有香菇水混合在一起，大概有250毫升左右。倒入刚才的粉里，均匀的搅拌，形成没有颗粒的粉浆。再调入白胡椒和糖。中火起个油锅，不用加油，把香肠先倒入炒一下，再倒入掰碎的瑶柱和切碎的虾仁儿，还有香菇，炒香它们。再放入萝卜丝，大概炒3分钟左右。萝卜丝变黄了，并且有香味出来了，我们就可以倒入粉浆了。这时候可以调成小火或者是关火，慢慢的倒入粉浆，搅拌均匀。粉浆遇热会凝固，这种软软的半凝固状态就挺好了。找一个合适大小的容器，里面刷上油，再把刚才炒好的萝卜丝倒进去，表面压平。最后锅里多放点水，把刚才的容器放上去，中火蒸40分钟。蒸的时候盖层锡箔纸，可以防止水蒸气滴到萝卜糕上。如果萝卜糕比较厚，多蒸会儿也可以。蒸好后取出来放凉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入冰箱过1个晚上。第2天取出来，把它切成条，再切成1厘米厚的萝卜糕。我切成了这种大概麻酱大小的块儿，一口一个。中火加点油，把萝卜糕放进去，两面煎黄。煎到这种程度，就可以闻到非常非常香的虾米的味道，还有萝卜的味道。取出来摆好盘，撒上葱末，年夜饭桌上这样一盘香煎萝卜糕，又有好的寓意，又有美味可食。你也试试吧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